这次买的包呢就是 Prada， 很美。Oh my god！ 欢迎来到我的包包开箱。在还没有开始之前，还没有订阅我的朋友，赶快订阅哦，顺便按个赞，按个分享啦。这次也是我第一次做包包开箱，也是有点临时做，因为我忽然间的买了一个包，所以想说来开箱一下，记录我买的包包。在我还没有开始之前呢，我想说为什么我会买这个包，因为我是一直以来我很想要买一个比较浅色系的包包，一直没有看到喜欢的款式的包，然后就想说要先日了，不如我就买一个包给自己咯。我本来是想要买 Chanel 的，但是 Chanel 我要的款又没有货，然后前几天呢我就去 KLC 逛街，然后就去逛逛下，结果就入手了。然后我这次买的包呢就是 Prada，就是我自己个人非常喜欢的一个牌子，因为我有很多个 Prada 包，所以我之前就对自己说我不可以再买 Prada 了，因为我要把那个钱拿去买别的一个牌子的包，但是我还是忍不住，我就买了 Prada。 其实我已经开过了，但是就看一下，仪式感还是要有的。我很喜欢听这个纸的声音，里面就是有一个 dust bag， 然后我的包就在里面咯。这一款 Prada System Nepa 什么 patchwork bag 啊，应该是这样子念，没有念错的话，刚才我写在下面，我怕我读错。它就是整个好像 cushion 这样子，软软很舒服。但是呢它就是羊皮哦，比较难照顾。羊皮我又喜欢，因为它是很滑嘛，我不喜欢那种粗粗的皮，但是它就是比较难照顾啦，就比如说有割到的话就会滑掉，就会受伤害，我的包就受伤了。它不是全白哦，它是乳白色这样子的，你们看啊，这里就是一个 Prada 的 logo 啦，然后它就这边开关，然后这个是金色的链哦，它是比较粗的，所以比较中性，是不是很好看？我一看到我就 Oh my god！ 比起我在 LV 试的那个白色的包呢 ，compared to 这个真的是这个我背上去比较有那个感觉，那个感觉就是不一样啊！真的是要疼一下自己，因为我真的有点久没有买包了啦，哈哈哈哈！女孩子要买包的时候，什么借口都有的。本来我是要买另外一个牌子的，可是就我要的款式没有货， so 刚好看这款我又很喜欢，就选这个吧。那我们看一下里面是怎样的，它就是这样子，有细铁开关，就开起来。这个呢它就是有两种背法的包，它有那个斜肩带的 strap 的，就是这个真的很美勒，你们看还有这个小小个包，很可爱，这可以拆了，你要 clip 哪里都可以，然后你不要 clip 也可以，然后背起来大概就是这样子，很美。 Oh my god， 又帅气又美，又 casual， 几十倍都可以。我个人呢是喜欢腋下包，就是没有这个 strap 的，但是既然他给了我，我就试一试也会用一下啦，但是我觉得我会比较常用的是腋下包的背法。我把这个 clip 起来给你们看一下那个效果是怎么样的。 clip 了呢，那个小包就是大概这样，也可以很 casual， 也可以还蛮 lady 的，我觉得啦。但是如果你不要腋下包了，你要去dinner 还是吃饭还是什么，你不要这样背着的话，觉得这条链很粗的话，你可以拆掉的，不要拆也可以，但是你就这样子拿住，也是很好看，它很好拿，就是它也很轻，它不会很重，就是这样拿就可以了，超美的。我觉得我应该暂时不会后悔啦，因为我真的没有这种浅色系的包，因为我的包呢全部都是黑色。给你们看一下里面是怎样的，里面呢它就有两个 compartment， 这边一个 zip 的，然后这边一个开口的，然后我觉得它其实还可以装蛮多东西的嘞，就是放很多我要放的东西，就是我觉得可以放进电话，放 power bank， 放口红，放闪电打火机，放 tissue， 放 cable， 放厕所纸，家里锁匙就刚刚好。对，啊，我喜欢这个 bag， 我觉
是我没有买错它，你们觉得呢？你们觉得好看吗？在下面留言。好啦，我的包包分享大概就到这里咯，希望我以后赚多钱买更多的包可以开箱给你们看，或者是你们想看我开箱什么包都可以留言在下面跟我说哦。